看到一个海螺，我看到一个小海螺，太小了，看，这是活的，哎，看，啊，里边有个寄居蟹，看，看里边是什么？两个大钳子出来了，里边是个寄居蟹，它在里边爬着呢，给你放了吧，看看，这是活的，在里边的，这是它的家哈，一个小海螺，它在里边藏着呢，给它放了吧。大家早上好，我是流浪的骆驼。今天是在这个月亮湾这个露营的地方停留的第2天了。昨天在网上选了一些快递需要用的东西什么的，在网上订的，然后发到前面那个小区超市那个代收点，所以这段时间就在这儿休整一下了。最少得1个星期吧，我看这1个星期，明天后天开始吧，周六开始，一直有雨，阴天下雨吧，所以说借这个机会在这块休整一下，完了把一些需要用的东西网购来，主要是把这个车后边那2个轮子吧，那彻底上回是头年在广东时候，那个板坑村那个的位置吧。因为到年底了嘛，有一些配件淘宝商家已经不发货了，所以说就暂时就是说电机换了一个，这回想把那2个轮子好好彻底解决一下，还是想研究一下那个摩托车那个轮胎吧，看看怎么样把这车好好修起来。现在一会儿先做饭。现在我这个不行车了嘛，就是电吧，有现在这2天还有点阳光能发电，所以我就现在一般都用电做饭了。我太阳能可以充电。刚洗完澡了，洗衣服做饭吃。现在阳光变换角度了，所以我就把车又装个位置，这样一边是遮阳，可以休息做饭什么的。再一个呢，给太阳能充电，这样效率高一点。
这一头我啥都没干呢，又到了中午，又到饭点了，该吃饭了。那个焖点儿，做点米饭吧，稍做一点。哦。稍煮点米饭，不做那么多了。做那个平常都是做1杯半米，这回中午做1杯米，因为没动嘛，这一头我也没动，就洗洗澡、洗洗衣服，然后收拾收拾什么的。也不怎么太饿，煮1杯米，然后我那还有芹菜，还有黄瓜什么的，看做点什么菜，中午吃一顿就行了。看我车底下这个位置。现在属于快正午了，阳光已经转到这个南边，快转到正南边了。我现在把这个车稍微调个位置，稍微换一个位置，往那边转一下，这样的话能遮阳光好一点，然后发电效率还高一点。这翻锅做一做，就搞定。你就在这吃饭？我旅行呢，在这儿随时随地都可以做饭吃。哎呀，这个好呀，这就是你骑的车，这是电动的这个车。这个是它是电动的。哦，这是车。是他带着他走。哦。这个也有电，他也有电。哦，这带着它。对，我这个车也有电。哦，这带着它。对，我这个车也有电的，都有电。哦，还有自行车。这个不是我的，这是那个一个师傅上前面玩，把车放这儿了。哦。他上海边玩去了。哦。我把这个稍微转一下，阳光这边过来了。太阳能可以蓄电，是不是？啊，对。今天中午有时间头一次啊，做了一菜一汤，烤芹菜，然后西红柿汤，
现在是2点多，不到3点，到海边去转一转，待着没事儿，去看看海边咋样。现在去溜达一圈，车搁这儿停着。现在2点40，不到3点。今天这个时间光线特别强，再到海边去看一看，看看大海，跟早上或者晚上有什么区别没有？我待着也没什么事儿，去看一看，到海边走一走。大家看前面那些渔船啊，那边是怎么回事？那边雾蒙蒙的那边，看看这个渔船，这么些渔船都在这个近海区，离岸边不远的地方。看看那个海水是不是很漂亮？阳光透过云层照在那个海面上边，那个颜色太漂亮了，但是这个蓝色是太特殊了。到跟前去看一看。我现在特意穿的这个，我穿的这个洞洞鞋来的，穿这个网鞋来的，穿网鞋来的，去看一看，上水里头试一下水凉不凉，看看海水凉不凉。啊，太凉快了，啊。这个地方水深呢。啊，这边这个海水，真的挺清啊，挺清澈。现在阳光都出来了，打在这个海面上，看这个海水的颜色太漂亮了，蓝色像翡翠一样的那个蓝色，真的好漂亮。看这个白色的浪花，在这个翡翠的海面上装点在这个翡翠色的海面上，真的好漂亮。还是应该穿短裤。哇，海水真凉快啊，太凉快了。海水打在腿上，打在脚上，感觉冰冰的，是那种冰冰的感觉，凉，特别凉快。现在虽然阳光很强烈，但是海风一吹过来，吹在身上，一点也不感觉到热了，完全是可以在海边，愉快的玩耍。看小朋友在那儿玩沙子，堆的沙堡，这边都是来赶海的。If you miss the train I'm on, you will know that I am gone. You can hear the whistle blow 100 miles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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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100 miles. You can hear. 不玩了，走了，回去了。我这鞋里头都是沙子，我这鞋里头都是沙子，回去再洗吧。
在海边怎么涮也涮不干净，因为海水里头本身就有沙子，都是海浪冲打上来边，冲上来的。一到这块儿立马感觉就不一样了，这边感觉就有点热了，稍微有一点热。刚才就在海边那块儿，你看距离就这么远，几十米远，现在上到这个树林里边了，这边的感觉就温度就上来了。在海边的时候，那海风一吹过来，打在身上，特别凉快，一点都不感觉到热。这个温度变化还是挺明显的。一到这边就热了，感觉非常热，像下火一样。就是离了几百米，到海边的海滩那块儿，就特别凉爽。哎呀，这差这么多，到这儿来就特别热，下火一样，烤脸呐。我到家了，我回来了。到我的小家来了，我这大骆驼回来了。